岭上逢久别者又别，全得鱼。十年曾一别，真露此相逢。马首向何处，夕阳千万峰。十年曾一别，真露此相逢。十年曾一别，真露此相逢。马首向何处，夕阳千万峰。马首向何处，夕阳千万峰。一别十年，今天在旅途中又与你相逢了，你还要到哪里去呢？只见夕阳西下，斜照着前面漫漫长路上的千山万峰。本诗语言简练，但意味深长，久别重逢，旋即分别的离情感慨，以夕阳千万峰的景象烘托而出，无声胜有声。